本土病例仍然维持零例，那境外移入十例，死亡个案零例。好，那境外移入比较多，今天十例，那九位男性，那一位是女性，年龄介于10多岁到40多岁。那进来的国家里面，乌克兰，那印尼有四例，那缅甸、印度、美国、菲律宾、柬埔寨入境。那入境的日期介于10月18号到11月10号，那就有入境的阴性报告。那这一周我们定序出来的比较多，有16例，其中15例是 Delta，一例是 Alpha。那这个 Delta 的15例当中，有一例是所谓的 Delta Plus。我们累计现在有2例的这个 Delta Plus 个案，都是来自于英国。最近的一个资料的更新，是已经有42国以上，有报告这样的病例，特别在英国已经占到全国的这个病毒流行情形的11%到12%，传播力的估计还是维持在比原本的 Delta 高10%的这个部分，那我们累计到现在的 Delta 已经超过200例，204例，那其中有43例是本土，那这一周是新增15例，累计是161例的境外移入。那公费流感50岁到60岁64岁无高风险慢性病的成人，可以在第二个阶段11月15号起开打。因应就是整体现在有一些国际上对于疫苗的需求，那像美国就一定要有这个疫苗相关的一些证明才能够进去。适用的对象已经接种1剂或2剂的高端疫苗，因出国需提交该国要求之 COVID-19 疫苗的接种证明，它只要跟最后一剂的高端疫苗间隔28天后，就可以带着相关的证明文件，可以到各县市政府卫生局指定有提供该项服务的合约院所预约接种。有要求要疫苗，而且持高端可以入境的有6国，纽西兰、帛琉、印尼、阿根廷、以色列跟贝里斯。我要强调就是说，这样的一个变化是要让大家能够更方便，有更多的选择。我们并没有强迫原来要订的人一定要改，尤其是有些人是没办法改，因为飞机的关系。所以我们并不是说你符合7+7，你就一定要7+7；你符合10+4，就非要10+4。那至于旅社也是一样，我们没有要求旅社一定要配合来改。站在一个对国人最佳的一个服务，能够运作的顺畅，那我们是最欢迎的。昨天部长有说抽烟是坏习惯，那近期有考虑戒烟吗？会不会亲自来这个国健署担任这个戒烟的活动大使？你管得比我太太还严哈。对了，我太太也有跟我讲了，不过我现在慎重考虑中。